承德的滦河源头位于塞罕坝国家森林公园内，在木兰县与内蒙古克什克腾旗乌兰布统草原交界处，在这里称为吐力根河，也是两地的界河。木兰县在通往乌兰布统草原地带打造了滦河源景区，景区内设有滦河源头的石碑。小滦河是滦河的最大支流，位于河北省围场县西部桃山林场和孟滦林场境内，全长97公里，流域面积39000公顷，是围场县境内水量最充沛、流量最稳定的一条河流。天然落差730米，水流清澈，河床狭窄，水深0.8到1米，平均宽3到10米，平均流量3.859立方米每秒，最大流量120立方米每秒。小滦河作为引滦入京主要河流之一，发源地在塞罕坝国家森林公园，流经玉道口牧场、玉道口乡、老窝铺乡、西龙头乡、南山嘴乡，流入滦化县境内，在郭家屯镇汇入大滦河，最后被引入天津。